中国诗人艾青之子，曾经呢参与设计北京的鸟巢国家体育馆的艺术家叫艾卫卫，他在自己的博客上公布了一份四川大地震的学生死亡名单，详情呢请收听收看美国之音的电视报道。在北京一个晴朗的星期天下午，中国最负盛名的现代艺术家活动人士艾卫卫在他自己设计的家庭工作室的庭院里与一群志愿者见面。这些志愿者正计划回到四川省，继续访问那些在去年五月四川大地震中痛失爱子的受灾家庭。艾卫卫组织的这个团队从去年12月开始搜集了在四川大地震中丧生的5200名学童的名单。中国官方公布的学生死亡人数是5335人。艾卫卫说，政府所公布的只是一个空洞的数字，因为其中并不包括任何受害者的名字和资料。名字是非常重要的，因为这是真相的主要依据，否则政府可以说是10000人或是100000人死亡，没有真凭实据。多一个人少一个人可以随他们去说，他们没有把这些数字当成一个生命来看。艾卫卫说，中国政府害怕暴露像是学校等公共建筑有人为疏失，因为这些政府建筑在地震中比其他私人的建筑倒塌的情形更为严重。四川省副省长魏红表示，造成将近70000人死亡最主要的因素是地震的强度，而非建筑的结构性缺失。地震级别高，强度大，是造成我们学校受损和其他一些设施受损最主要和最重要的原因。艾卫卫将学生死亡名单公布在他的博客上，虽然中国政府经常在网络上清除这些资料，这项公布真相的计划透过了网络得到广大的回响。今年25岁张玉峰在上个月辞去工作加入志愿者团队，他说地震发生的时候都觉得没有，因为我没有办法，没有能力关注这个事情，我也不知道，豆腐渣工程，当然，这个大家都人手工资嘞，在中国来说，人手工资，很多腐败的现象，然后包括建筑，包括学校，他们都会做一些偷工减料的事情，这个大家都很普遍，但是没有人去没有人去愿意说这个事情，大家懒得说这个事情，但是卫卫。愿意表达出来。张云峰说，他不害怕到四川去，虽然其他的志愿者们说公安经常逮捕他们，毁掉他们的访谈录像带以及研究的资料。在扬起案例中，志愿者还遭到了殴打。艾卫卫说，四川当局告诉他，因为他们知道艾卫卫是一个知名的艺术家，所以他们在阻止这些志愿者的时候已经是有所克制了。我原来其实并没有那么出名，这件事让我更出名，因为我很勇敢，但是我不想要出名，我只是希望用我的名气作为一种可能的方法，为那些受害者讨回一个公道。艾卫卫正在计划使用遇难学童们遗留下来的书包做成一件艺术品，并且希望把志愿者们拍摄的录像带剪辑成影片。但是他说，他相信这些志愿者们伸张公理正义的行为才是一种最高境界的艺术。美国之音电视报道。